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鞋底。我现在呢是在俄罗斯最北部的一个大城市啊，摩尔曼斯克。这城市呢就是属于北极圈内最大的城市了啊，比较像样，像一个城市。昨天晚上呢是极光猎人开着车带我们在摩尔曼斯克郊区各种到处转。哎呀，这个可能云层太厚了，啥也没看见，反正真的是极光毛都没看见啊，花了3500卢布啊。今天早上呢，我跟那个他老板说，我说昨天没看见，今天没有折扣，要再去。他说有有有，然后考虑了一下，说两套方案，一套方案就是如果说今天看见了给3000，看不见呢给1500，还有一套方案呢就是看见看不见都给2500。最后我说这不是钱的事儿啊，我说那我就选那个看见给3000，是吧？你们挣得多，我也高兴；看不见呢，给个1500，我心里也好舒服一点。因为这个到北极圈来看极光，它是属于一个运气问题、概率问题。就是有的人运气好，可能一两天就看见了；有的人可能等个4-5天都看不见。我的话，反正是预备了4天啊，预备4天。因为我是买了这个31号从摩尔曼斯克飞回这个莫斯科的机票了，已经是买了的，订好。反正我就说就这几天了，反正天天都去看，知道吧？能看见就看见，看不见了呢，只能怪我这个运气不好。我从小生活在新疆，所以说这种冰天雪地的感觉啊，我太熟悉不过了。现在温度也不是很低的，就-5度。这呢就是摩尔曼斯克的政府大楼了啊，现在温度还不算是低啊，等到1、2月份的时候这边那是真冷啊。我现在还得找个银行换上一点钱现金，这每天追激光都得小几千块钱卢布啊，又要吃又要住的。这是哪个探险家名人吧，没查到是谁。今天的天气啊，比昨天就好多了，只要不刮风啊，都不会太冷的。这些鸽子倒是长得蛮肥的呀，这个95号汽油是56.02啊，92号才52.65啊。5, 6, 7, 8, 9. Okay, nice one. Okay, okay. Thank you, brother. And the next time we will have to take this. Okay, okay, okay. Thank you. Thank you.就是随便找了个银行进来一个大哥，他说他要美元，就给我换了9100。这家绿色的银行听说是可以用银联取款的，我也没试过，算了，走了。有那些他们都是在这儿截胡的，然后因为美元吃香，再坚持几天呢。其实那个银行给的汇率不是很好的，就是他们给的汇率肯定是比银行要高一些啊，就是这样有利可图嘛，是不是？因为像他们可能就认为就是兜里装美元呢、保险一点啊，至少因为卢布这个东西真的贬值开了，动不动10%几的波动，谁也受不了啊。这个这就是最好的酒店了啊，阿扎姆特，它的位置也是最好的，就在这个摩尔曼斯克最核心的这个区域。门前这么大一个广场，基本上都是围着这个广场转呀。住倒不住这儿啊，就是说是进去看一看，应该问题不太大吧？是不是？算是北极圈最大的城市里边最好的酒店。看倒是其次，我就是想进来烤个火呀，外边太冷了。就这个酒店的一楼啊，这边有一个旅行社，一个办公室，大家可以在这儿咨询一点这个抱团追激光的一些信息啊。我现在就是让他帮我推荐一下这个去杰里比尔卡的一些信息。就这儿，追激光的一个地儿。好了，我又要了两个旅行社的联系方式，跟他们沟通一下，因为我也想去外边杰里贝尔卡那边啊，去报一个一日游的团吧。我说到那边去看极光，就是有没有那样的团，过去以后在那看个极光再回来。他们说
就是两边人都告诉我没有，说这个看激光呢是在摩尔曼斯克这边看，就是效果最好。哎，但是有的人又到那边去看，但是到那边就是得说真的，就是得人多。假如说你有三个人、四个人，你可以包一个车过去，然后在那边呢再找一个就是客栈什么的住一下，住下以后在那边就反正估计稍微走两步就能看得到了，运气好的话。我现在是没办法，就我一个人啊，我就报上，要不就明天报上一个一日游的团，我就溜一圈，反正时间还多，时间还多。就在这个北极圈里边啊，这个太阳落得也太快了吧，我这一天还没怎么见到太阳呢，又要落山了。这个走慢一点，我现在再去港口啊，去看一下那个列宁号核动力破冰船，看看能不能参观啊。今天买个票试一下。哇，这个画面真的是好美啊。哦，这边还专门有一个小公园，那边是不是经纬度啊？这个是什么标志啊？摩尔曼斯克，这就一个单纯的标志啊。1915年，还是去看一下破冰船啊，也不造一艘好的，尽造一些破的。相信这些神评论太搞笑了，这什么船啊，一造出来就是破的。这个来对点了，来对点了，今天是肯定开放，这一个旅行团在这排队呢。他这个还限制人数，哎呦，得亏来对了，数了一下人，我们还是可以进去参观的。列宁号，看见没有？这是第一次登上破冰船。啊，走吧。哦，这里边应该暖和一点了吧？哇，瞬间不一样了。600块钱一个人啊，找了400块钱。看来这个破冰船停在这儿蛮久的了吧？现在天上还有极光呢。这个我怎么没有看到这样的限制人数的参观啊？应该是船员带着我们吧。列宁号核动力破冰船啊，它是世界上第一艘核动力的破冰船。1957年下水服役，30多年的叱咤北冰洋。虽然说这艘船已经是退役了啊，但是还是很厉害呀。这个是核动力的，那个年代的苏联真的强啊。房间蛮多的。这艘船啊，叱咤北冰洋，随便别几点儿，来去自如。哇，现在带我们看什么呢？哇，这不愧是核能的啊！这是核反应堆啊，就装在这里边的。上个世纪啊，60年代，前苏联啊是真的强啊。他现在来给我们讲这个反应堆，但是说的是俄语。这就是核反应堆。这个前苏联真的是有想法。这一个国家一定要发展科技，注重教育，注重人才，这才有前途啊。这就是核反应堆的一个模型啊。不明原理啊，虽然说看不懂，但是我觉得很厉害。就这艘船上啊，同时有好几个团啊，你跟着你的这个向导走就行了，来吧。这应该是船长办公室吧？看一下，两间房子，这应该是个小型会议室吧？好了，我们现在爬到了驾驶舱这边啊。这些设备都没有拆走啊，拆了也没意义啊。我现在这个位置估摸着算8-9楼啊，都不止啊，还蛮高的。
这啥仪器啊？这个？哎，好像不知道。就这么一个小的，就开这么一艘船了。我还能看。这个视角也行啊，这个。А при контакте с ледовым полем заканчивают уже носовые цистерны, он забрал балласт сюда, увеличив массу, можно большую толщину крыльев. 那我们一句俄语听不懂。这个是啊，罗盘啊，看方向的啊，也就这个我认识啊。哎，哇，这里头，这头是啥呀？这个怎么晃都没问题吗？这个？哎，真的好神奇啊！这个，嗯。嗯，不会玩坏了找我赔吧。这个是哪里的这个海图啊？这个，哎，看不懂啊。这个应该是北极地区的。这设备基本上都不认识，也不知道它是干嘛的。嗯，随便看一看。嗯，哎，我们那个团又到哪去了？这是干嘛的？哦，这应该是个，我也看不懂这个。列宁号啊，到处都有列宁的头像。这是船上最大的一个食堂啊。现在让我们观看点这个影片。Сама столовая, это еще ведь и назвалось, здесь экраны, затем переборками, аппаратные киномеханики. Вчера они собирались устраивать кинопоказы.船舱底下来了，那是发动机啊，这是。哇！让你身临其境的感受一下这边的噪音。这挺好的，嗯，我也是第一次啊参观破冰船，而且就是核动力破冰船。我这辈子有机会能坐上破冰船去一下北极点儿，是吧？嗯，那何其荣幸啊！因为听不懂讲解啊，就是跟着混。它的舱室太多了，像这个你根本就不知道干什么的。全是电子设备，各种仪表，啊、哦，固定住了电话，电话就是可以转的这个是。这边呢是医务室啊，台上呢肯定得有个医务室，还能做一些简单的手术什么的。那这果然能做点小手术啊什么的。好了，整个参观行程应该是结束了。嗯，1959年至1989年啊，服役了30年的列宁号，叱咤北冰洋啊！居然还有音乐，来参观呢，时长大概是50多分钟吧，反正差不多就1个小时，挺不错的，票价600块钱也很值得啊！大家反正到了摩尔曼斯克来呢，这个点儿肯定是。必然打个卡哇！我觉得我先过去看一下这个火烧云吧。传奇一生的列宁号核动力破冰船呢，最后停在了一个永远不会结冰的港口——摩尔曼茨克。今天的晚霞非常的漂亮，今天天气感觉比昨天要好多了，我应该有可能能看到极光。